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Fiona。今天不打算去露营，今天我要打造我的露营车。刚刚买的东西到了，开始动工 ，yes， 开始啦！橱柜搞定了，在做第二个。
半天的时间，终于完成了这个简单的两厨合并的一步，这就是简单的工作台。这边可以煮东西，然后这边可以做一些，比如说上网、打 game 可以在那里。这边还有2个收纳柜，一个小抽屉。OK， 今天的改造就在这里了，拜拜。记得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哦。